Faye and Ann Sherman, and they are currently missing. I'm literally going shelter to shelter. 加州林火三处火场，其中北部的坎普大火造成数十人罹难，成为史上灾情最惨野火。成千上万民众撤离现场，慌乱之下，许多人与亲人断了联系。目前约有200人下落不明。这位名叫约翰的年轻人四处寻找高龄96岁的祖父母。老人家没有使用电子产品的习惯，要与他们联系更是难上加难。询问警察，请当地媒体协寻，用尽各种方式，终于等来一通电话。约翰火速赶到一处教会避难中心。Oh my God！ 看到心目中最期盼的人，祖孙紧紧相拥。有人幸运和家人团聚，而消防人员继续为担心至亲下落的其他家属深入搜寻大火肆虐过的地区，却只得到心碎的结果。Crews found people dead in houses or in their cars, too late to escape the flames. 日前批评加州林区管理不当的总统川普，曾经扬言再不改善制度就不给联邦补助。但是他在美国时间12号晚间又再度发表推文，宣布加州林火是重大灾难，也代表核准了联邦拨款进行救灾。虽然加州三处火场稍微获得控制，但是消防单位不敢掉以轻心。强劲的风势加上飞舞的火星，还是有可能引发新的火灾。大爱新闻综合编译。大火熊熊燃烧，可是在这样的大